19世纪初期，人类窥破天机，发现了原子的存在。虽然原子比头发还要小上100万倍，但它的核心结构却极其致密，大概相当于是把60亿辆车塞到一个小小的行李箱里。后来美国将这种难以想象的质量转化为了能量，研究出了第一颗原子弹。它巨大的杀伤力完全刷新了人们的认知，像在日本的广岛核爆中，仅仅只有 0.7 克的质量被转化为了能量，但这已足将整座城市夷为一片废墟了。战争过后，核能开始用于发电、医学等各种领域，给人们的生活带来了很多好处，但渺小的人类尚难以驾驭这种神秘的力量，以至于相关的事故是层出不穷，可谓力不配位，必有殃灾。在这其中，切尔诺贝利核泄漏事故堪称历史上最严重的一起核灾难，它不只导致了 9.7 万人因此丧生，还让200多万人患上了各类怪病，一直活在阴魂不散的辐射里。而纪录片《抢救切尔诺贝利》收集了大量的真实影像，其中还不乏一些冒死拍下的珍贵镜头。高强度的核辐射在画面里留下了扭曲震颤的白光，甚至还在胶卷相片上留下了它幽灵般的魅影。时间回到1986年4月26号的凌晨，切尔诺贝利核电站的4号反应堆在进行测试时发生了大规模的蒸汽爆炸，那巨大的威力直接将厂房撕成了2半，就连1400吨的混凝土顶盖也像硬币一般直接被掀飞。此时上百吨的核燃料从堆芯中喷溅而出，引发了30多处火灾，其化成的烟尘则携带着大量的放射性粒子飘向了几千米的高空，形成了一股奇异的蓝色光柱，这便是物理学家说的契伦科夫辐射。而这次爆炸所释放出的总辐射量是日本广岛核爆的400倍以上。起初消防员们只当是一场普通的火灾，所以在毫无防护的情况下便进入了现场扑救。他们并不知道散落在周围的油芯、石墨含有大量的核辐射，其强度高达每小时数千伦琴。正常情况下，人体每年最多可以吸收2伦琴，可一旦超过了500伦琴，就会受到致命性的伤害。当时的消防员们只是出现了短暂性的失明、头痛、呕吐等症状，但在随后的日子里，他们的5脏6腑却逐渐腐烂，一些人甚至被自己咳出的内脏碎片呛到。因为辐射就如同一把微型激光枪，凡是它经过的地方，每一个细胞都会被瞬间粉碎，最终人体就成了一个被拆烂的针线布偶，每一丝每一缕都是伤痕。所以在短短的3个月内，就有28名消防员死于了急性辐射病。在事故发生的第1天，盖格计数器检测到了城区的核辐射已经攀升到了7伦琴，是平日的几百万倍，这使工作人员一度怀疑是机器坏了。后来苏联军方派了一支侦察队前去厂房测量，发现核辐射居然高达2000伦琴，这就意味着人只要在那里站上15分钟就足以致命。而记者科斯汀早在上午10点就率先冲到了现场，当时坐在直升机上的他连螺旋桨的声音都听不到，只觉得全身失重，好似漂浮在外太空里。当拍了几场事故现场的照片后，他的相机便直接死机了，哪怕是胶卷底片也受到了核辐射的影响，全部变成了黑白的。4月27号下午，苏联派来了上千辆巴士，对周围的4万多个居民进行了疏散。由于官方的公告是含糊其辞、遮遮掩掩，所以人们并没有意识到事故的严重性，只觉得去个3-5天便能回来。但他们怎么也想不到，这一走即是永远。如果一定要给它加上一个期限的话，那么至少是1万年。一直到28号的晚上，苏联才用简短的几句话向全世界发布了事故讯息。
而普里皮亚季的10多万居民已经在辐射中暴露了2天，厂房附近的森林甚至被烧成了焦黄色。而此时反应堆里残存的200吨核燃料仍以3000度的高温燃烧着，持续不断地飘散出放射性尘埃。它们静静地乘着风融入云层，飘过了广袤的城市乡村，来到了挪威、瑞典的上空，然后再随着雨水倾盆而下，降临到法国的土地上。没过几天，这片犹如棺盖一般的辐射云开始向全球散去，就连日本、印度、加拿大等国家也陆续检测到了核辐射。而往后它还会飘多远，会污染到谁，那都全凭天意了。目前的当务之急是尽快扑灭堆芯，切断源头。但面对上千度的高温，水一旦泼上去，就成为了水蒸气，将更多的放射性粒子带到云层中。所以经过多番的商讨之后，苏联决定使用河沙、铅块、碳化硼和粘土来扑灭火焰。其中河沙的主要作用呢是灭火，铅块则用来降低石墨的温度，而碳化硼和粘土则用于减缓核反应。为此，苏联出动了数百架直升机，往堆芯里空投了4600吨的混合物，而当时堆芯上方达到了摄氏度180度，直升机必须以最快的速度冲过去，再以最快的速度投下沙包，否则就会被高温形成的气流柱死死困住，直至坠毁。而更要命的是，堆芯上方的核辐射超过了3500伦琴，毫无防护的飞行员平均去一趟就要吸收5伦琴，一天30几趟下来，无不吐得昏天黑地的。而在往后的日子里，他们还要面临骨髓退化、肌肉腐蚀等直达灵魂的病痛。至此，官方依然对事故轻描淡写，甚至还在5月1号这天组织人们举行了劳动节庆典。而这场欢乐的节日游行，最终也成了一场死亡游行。更令人发指的是，相关的节日影像竟然从国家档案馆里莫名地消失了。目前仅存的几张照片呢，还是由记者科斯汀个人拍摄。5月2号，也就是爆炸发生后的1周，苏联才对方圆30公里内的13万居民进行了大规模的疏散。仅仅几天，整座城市就被一个看不见的敌人完全夷平，所有的文化也被连根拔起。此时反应堆里残存的核燃料已经融为了一团岩浆，如果温度继续上升，它将烧穿底部的混凝土地基，进入到液压池中。里面封存的数千吨水一旦和炽热的燃料相遇，很有可能会发生第2次蒸汽爆炸，将另外3座完好的反应堆全部炸掉。其杀伤力约等于一颗由500吨核燃料制成的超级脏弹。它释放到大气中的核辐射粒子，足以让整个欧洲成为一片无法居住的荒芜之地。面对着灭国之危，苏联不惜一切代价，设法将液压池中的水全部抽了出来。不过岩浆依旧会顺着地基渗入到地下河中，污染国内外的多股水源支流，届时将会有无数人受到核辐射的侵害。于是苏联决定挖一条地道进去，在反应堆的下面安装一套液氮冷却系统，以阻止岩浆向下渗透。接下来，上万名矿工不分日夜，仅仅用了30多天，便挖出了一条150米长的地道，以及一个30见方的安装空间。由于地道里又闷又热，只能裸着上身干活，所以许多矿工都遭受到了致命的核辐射，其中有1/4的人都没有活过40岁。更可悲的是，官方并没有将这些死者列入统计资料。与此同时，各地的工人、医生、军人都纷纷赶来，组成了一支50万的清理大军。每一天，直升机都会从空中投下大量的混合液体，将放射性尘埃凝固为地面灰泥。这时，清理人在挨家挨户地进行清除。除此之外，那些无辜的猫狗家畜也因为这场人类引起的灾难被赶尽杀绝，因为它们的毛发会吸收核辐射，继而污染到更多地方。爆炸发生后8周，
苏联决定用钢筋混凝土建筑一个巨大的石棺，将4号反应堆隔离起来，以防止它继续向外扩散核辐射。但核电厂的屋顶散落着大量的石墨碎块和铀棒，随便一块都能将人置于死地，所以在正式动工之前，必须将这些致命的瓦砾清除掉。起初，苏联使用了遥控机器人来收集清扫，但电子元件频频失灵，才工作了一会儿便猝然宕机了。包括裹满铅块的月球车也扛不住这种高强度的辐射。如今唯一能用的就只剩下生物机器人了。9月17号，一支年轻的后备军队被征召前来。面对屋顶每小时上万伦琴的核辐射，他们一次只能工作2-3分钟，甚至是几十秒，一般铲到2到3下就必须往回跑。接着下一批人再迅速上场补位。可以说他们每上一次就是跟死神握了一次手。当时有记者曾冒死冲到了现场拍摄，通过他的胶卷相片能看到屋里全是恐怖的核辐射幽影。尽管每个人都配备了特制的铅皮防护服，但核辐射依然会从各个意料不到的角度侵入身体。根据当事人的回忆，那一刻嘴里完全感受不到自己的牙齿，只有一股强烈的金属味。而每次从屋顶回来，他们都是精疲力尽，好似被抽干了血。事后，军方给每位士兵颁发了一本清理人证书，以及100卢布的巨额奖金。最终，苏联使用了80万吨混凝土和7000吨钢材，为4号反应堆打造了一座巨大的石棺。而造成这起事故的主要原因有2个。一是工作人员违反了操作说明，执行了测试程序；二是核电站的设计有着致命的缺陷。当时工作人员发现了反应堆异常后，立马按下了 AZ-5 紧急停机按钮，但由于设计问题，反应堆非但没有停止运行，功率反而还直线上升，最终才导致了蒸汽爆炸。对于一个安全设备来说，这完全是一种荒谬绝伦、令人发指的设计，就好像是汽车操控踏板的电路被有意装反，踩下刹车时不但不会减速停车，反而还会加速前进。而参与救灾的55万人中，有2万人死于了急性辐射病。而为了防止污染，他们的尸体必须用铅制棺材密封，再用混凝土浇筑起来，深埋到地下。他们活着的时候为国捐躯，死了还必须与世隔绝。至于活下来的人中呢，有20万人患上了各种怪病，他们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那无形的敌人将自己的身体一步步蚕食完，看着自己的生命在这个世界上一点一点地消失掉。核辐射还使得当地的牲畜发生了基因变异，比如小猪长着青蛙一样的眼睛和畸形的头骨，生下的小牛没有4肢，没有眼睛。在核电站附近的水池里还发现了庞大的鲶鱼，甚至连树叶也比正常的要大上10来倍。在事故发生的20年后，石棺底部的核辐射测定器依然破表，飘散在地球各处的核辐射尘埃则将存留上上百年、上万年，甚至更长的时间。而石棺里残留的100公斤钚足以害死上亿人，它至少还需要25万年才会从地球上彻底消失。从人类生命的角度来说，它将永远存在。然而令人惊讶的是，在30年后，这座被人类废弃的鬼城却成为了动物的天堂。如今大量的流浪动物、濒危动物在这里安家繁衍，生活的其乐融融。对他们来说，最要命的其实不是核辐射，而是人类的破坏活动。正是因人类不断的开疆拓土、捕杀砍伐，才使得他们流离失所、濒危灭绝。所以从某种意义上来说，人类文明才是地球上最大的污染。